第一步，花露切片放入锅里和蔬菜一起煎煮，烫地瓜叶拌入猪油和大蒜，还有黑咖啡，直接加入鲜奶油，简单半小时，马丁的午餐就上桌。黑咖啡、无糖红茶、无糖或是抹茶或是这些东西，加一点鲜奶油。 对对对对，然后因为它有油脂，所以你就有饱足感。从食物摄取大量油脂，29岁热爱健身的马丁，本身是药师，想降低体脂率，接触到低碳水化合物的饮食方式。尝试了我一个半月配合运动，我体脂肪从22降到11点多，我原本有胃食道逆流，然后我改善。 近期国内风起一股生酮饮食风，也就是饮食以好的油脂占70%到80%，百分之15%到20%蛋白质，剩下的部分才是碳水化合物。艺人魏如萱或健华等也都爱用，原理是降低甚至不提供身体碳水化合物，让身体燃烧脂肪产生酮体。最初设计是用在癫痫孩童的治疗上。脑的一个营养成分来源就是葡萄糖跟酮体嘛，酮酸，让身体产生酮体之后，它可以帮助他的一个脑部的 一个神经传导，对于癫痫的发作来看，有是有延后的延缓的一个效果。豆粕它的本身是高纤，它的糖分只有2%，用豆粕拌入可可粉等原料，做出色泽漂亮美味的蛋糕。 40出头的 Vivian 生完女儿，体重飙升到86公斤，身体健康也持续，身体非常的不好啊，然后常常生病，非常容易感冒，然后 几乎都是瘫在家里，全身水肿，甚至还出现胰岛素抗阻症状。医师要求她必须减重，现在她已经瘦了20公斤。运动加低糖，其实实施起来不会很困难，不会有那种饿到快要受不了感，其实是不会的，只要你补充的是很正确的食物的话。 只是营养师提醒，使用任何减重方式，还是要注意营养均衡摄取与长期执行的可能性。那这种生酮饮食跟这种所谓的低油的这种健康的限热量饮食来比较的时候，其实它可能短期是效果明显的，可是当我们去看它一年的结果，其实跟我们用这种所谓的低油限热量的饮食，其实那个成效是差不多。也有人将低糖或是生酮饮食应用在糖尿病第二期患者的疾病控制，不过目前 缺乏长期实证研究来证明效果。我们人本来是可以用这个碳水化合物，用脂肪，用蛋白质当燃料。我们现在要改用 脂肪酸。提倡自然疗法的王医师，本身吃了3年多的断糖生酮饮食，早上调油为基底的汤汁就是早餐，一天要吃 Omega 369的油90公克，糖化血色素高到13.6，血糖高到1000。 那我是吃药没效，打胰岛素没效，结果生酮饮食救了我的命。还有人期待透过生酮饮食降低癌细胞的活跃度，不过营养师提醒，不是人人都适用。例如第一型糖尿病的重症患者，酮酸产生太多的时候，反而会造成身体一个酸中毒，身体电解质酸碱值不平衡，会造成休克死亡的，是进大量的脂肪蛋白质。 这样子的东西，反而会让身体可能会有一些心血管疾病的一个风险存在，要把癌细胞给饿死掉。那你身体反而产生太多的酮体的时候，其实自己的危害对生命的危害会更直接、更快。想要减重或是让自己更健康，尝试新方法之前，还是要多了解相关资讯，征询医师、营养师，才能为自己的健康做好把关。TVBS 新闻陈佑翔、周玲秀台北报道。